现在本官明断如下，胡泽不具备卖郑翠英的权利，强行卖人，逼良为娼，杖刑20，追回所得银两，正面官府。走，老鸨私买良家妇女，本应治罪，但念你不明真相，人财两空，本官就不另行处罚你了。翠英立即释放，行动自便，退堂。大人，我冤枉啊，我冤枉啊，大人。孩子，你自由了，快回家去吧。快回去吧，快回家去。小女子无家可归，无处可去，求奶奶收留小女子做个婢女，小女子愿终身侍候奶奶。好，反正到了府上也少不了要找侍女的，就带着她一块去吧。好吧，还可以帮你啊照看天气。快起来吧，起来吧。谢谢大人，谢谢大人。好了，起来，快快，我们走吧。别哭了，别哭了，别哭了啊。那个疯狗又在乱咬人了，哎，听说咱们来了新老爷，说啥他非要见老爷不成？那可不成，上次让他见了县太爷，后来他吐了老爷一脸口水，哼，老爷气得把咱们数了一番，他这不是自找苦吃吗？就是。哎，大哥，你们这是在说谁啊？嗨，监狱里关了一犯人，他杀了自己的孩子，还残忍地把孩子给阉割了。杀自己的孩子？他虎毒还不食子呢，他怎么那么狠啊？哎，是啊，他听说咱们县来了新老爷，就想给老爷点颜色看，这回不知道要耍什么花招，我们可不能上当了。大哥，那你们想怎么处理啊？过两天老爷结了案，把他就地正法了呗。嗯，就地正法。他们说呀，过几天老爷的案子结了，就被他给就地正法了呗。哦，真有此事吗？嗯，是啊，我也觉得这件事情挺蹊跷的。这样，我们到牢房中去看看他，看他到底见我会说些什么。哎，老爷。灵儿，没想到你的嘴真够厉害的。我原想花点银子把翠英救出来就行了，没想到不但钱没花，还让那些人吃了大亏。你呀，可真行。这呀，只是小试牛刀而已。待到了道吉的府上，我还能帮他办些更解气的案子。试想，如果当年元皇娶的是你，哎呀，你说什么呢？我和他呀，根本就不合适。孩子都这么大了，说这些，你也不怕人家笑话？我的意思是说，我也能帮助相公办些案子，那该有多好啊！你呀，能帮助元皇的地方可比我多。你是水，元皇呢，他是石，我呢，我就一榔头。比喻得好。那道吉呢？是什么？他呀，他就一木楔子呗。老爷，这种地方不是您去的，这里面又阴又湿，又脏又臭啊。是啊，老爷，还有那个疯子，不能去。老爷，我今天
就是专门来会会那个疯子的。快去把门打开吧。哎呦，使不得，老爷，上次他就吐了前台一脸口水，这次还不知会怎么样呢，您可不能去。哎，老爷，有我小顺子顶着，大不了我咬他一口。去去去去，熊孩子，你懂得啥呀？去一边喂马去。好啊，那你保护我吧。我，老爷，您看我身体这么单薄，怕是挡不住啊。好了，闲话少说，难道你没让我亲自去开门吗？哎呦，不不不，我开。哎，您请。呸！你个狗仙官，你来干什么？一定没安好心。天下乌鸦一般黑，你们的良心都被狗吃了。一帮混蛋玩意儿，滚！就是他吗？是，有人告发他擅死了孩子，抓起来后还未及审问，前县令就调走了。你就是那个他们说的杀死自己亲生孩子的人吗？呸！又是个昏官吧？你懂个屁呀！少来烦我！你这话未免说得太绝对了吧？你怎知我是个昏官呢？你不是有很多话要对我说吗？难道叫我到这儿来，不会是为了教训我一番吧？我。你把牢门打开，我要进去说话。大人，这打开吧。难道他还能杀了我吗？不是有你们在保护我吗？放心吧，把门打开。是。啊，请。有什么冤屈尽管说吧。据我所知，有人状告你，说你残害了自己的亲生儿子。老爷，杨逍冤枉，我没有杀死自己的儿子，你要为我伸冤呐。别急别急，你给我细细道来。是，我儿子刚满九岁，我带他到集市上买东西，一扭脸就找不着了。哎，好，小将好，身手不错，好，尽情啊！再来一个，好，不错，好，身手，好。胡子，站住！
站住！站住！站住！巨爷，巨爷，不好了，有人杀人了！什么？在哪儿？就在那边。走！站住！站住！站住！巨爷，我冤枉的，我是冤枉的。老爷，养肖这颗人头让你砍了不要紧，可是谁来给我虎儿报仇啊？他是我家的独苗苗，被人杀了不说，还给弄死了。你一定要给我伸冤呐，老爷！好了，我知道了。我要对你刚才的口供进行笔录，然后你在上面按下手印。好，我回去对照当天证人的笔录，再做一番调查。是非黑白，早晚会弄清楚的。我会还你一个公道的。老爷，谢谢。我总算看见一线青天了，老爷。哎，老头，这些犯人身上的枷锁有多重啊？轻的四五十斤，重的百十来斤。朝廷有明文规定，犯人身上的枷锁只能重二十斤，而且要有干木制成，对不对？这。可我们这儿一直都这样的，难道这里不归朝廷管吗？是，老爷，我们立刻派人重新制作枷锁。这样做就对了。犯人自有国法处置，但却不应该虐待。再说了，我看见很多犯人身上都带有伤，想必也是逼供造成的吧。我告诉你们，逼供会屈打成招，会把这里变成冤狱的。老爷说的有理，这些囚犯遇上您算是他们的福气。好了好了，到了。阿爸，哎，站住！找谁啊？我找我阿爸炎黄。哎，来，在这等着啊。哎，快点进去吧，去看看威风的县大老爷。他能威风什么呀？说不定现在烦心的事啊，比原来更多呢。说的也是，英雄啊，终于有用武之地了。不过我还真担心我们家叶道吉呢。啊，担心他什么？我担心他呀，在家娶了个小的呗。嗨，你可别冤枉他啊，他对你可是一片真心呢。好了好了，我们进去吧。老爷，喝茶。好，放下吧。阿爸，阿爸，少元，阿爸，哎呀，我们来了，这么快就到了。阿爸，我们想死你了。累不累啊？不累不累。哎，你娘和你妈呢？阿爸，你看他们来了。相公，你们来了。相公，哎呦，哎呀，来，看看哎呦，看看啊，你们辛苦了啊！哎，到卧房休息去吧。我抱吧。哎，别急，别急，让我好好看看这个威风凛凛的知县大老爷。哎呀，给我吧。来，灵儿，你又开玩笑了。我问你，当官后有没有说了人在家中啊？有啊。哎，这事儿你们也知道了？你真的收了人了？是啊。这下可算完了，元皇都收了一个在屋里，那我家叶道吉还不得收三五个的？哎呀，哎，小顺子，哎，来，过来，过来，来，就是他，他爹呀，饿死在路边了，他又无家可归，我就把他给收留下来了。来，见过莲奶奶和灵儿奶奶。小顺子见过莲奶奶、灵儿奶奶，原来是个孩子呀。相公，我也给你带了一个，来，翠英，哎。过来，见过我们家老爷。奴婢见过老爷。哦，起来起来。怎么样，这孩子不错吧？不错不错不错。你看，老爷都喜欢你。阿莲，这个，
阿莲，啊，来来来，怎么？虽说我现在当了县令，但还是应该以公务为重啊。这恐怕不妥吧？我看还是把人家姑娘给放走吧。哎呀，你误会了。我说元皇，你都想到哪里去了？过来，这个丫头啊叫翠英，是我们半路上捡到的。这孩子身世可怜，差点就被人家送到青楼去了。我们看到无依无靠的，就收留了她，以后让她陪着阿莲吧。知道了吧？啊，原来如此啊啊！小顺子，去告诉后面准备开饭了啊。好，去吧。厨房在哪儿？那我也过去帮忙吧。那边好。你先去后边洗洗，换件干净的衣裳。好的，奶奶，我先去了。灵儿，先好好在这住两天，然后呢，我送你们到玉田县去。这里离玉田县虽然仅有半天的路程，但是我和道吉都在忙着交接公务，还没有来得及互相联系。来，你们先住两天啊！来来来来来来吧，来吧。谢天谢地，我就担心隔得远了，我们姐妹不能时常见面呢。这回好了。就是啊，在路上的时候，我还和姐姐说，想来宝坻应该是很富裕的。俗话说，靠山吃山，靠水吃水。可是没想到这里竟然这么穷困。是啊，相公，这里为什么这么穷呢？哎，因为啊，这里靠海，土地呢也都是盐碱地，根本种不了庄稼。再加上灾荒不断，什么蝗灾啦、水灾啦，这老百姓啊就更难了。哎，哦，不哭啊，不吃了，好好不哭，给再吃一点啊。把这个饭吃了，你看又来好吃的了，是不是？哎，来放这儿。哎，还有田亩税、交易税、降班税、运木税、采石税，加上各种劳役，压得我们喘不过气来。来来来，原来是这样啊。哎喽，哎呀，这些弊端呐，我们要一件件的治理，一件一件的办呐。哦，不哭不哭不哭，好了好了，来吃饭吧。禀报老爷，吃饭吧。玉田县知县叶老爷求见。哦，快快有请。是。哟，你们俩真是心有灵犀一点通啊！你一到他就来了。哦，不哭，走喽。哎呀，不行了，不行了，不胜酒力啊！啊，怎么样啊？自己不喝，反倒灌我呀！哎，啊，这才叫酒逢知己千杯少。对对对，找个地方咱们清静清静啊。嗯，哎，哎，哎呀，啊，这不一样就是不一样啊！哎呀，到底是当上县令了啊，气派，比我强啊！你又跟我说笑了啊？有你元兄在这里当县令，这里还会一直穷下去？不可能！哎呀，现在当上了一县的父母官才知道，最不好当的就是我们这种离百姓最近的官员了。看来元兄是遇到难题了吧？啊，还好啊。一开始，我只是整治了一下衙门的不良习气，并规定了膳食标准和各种行为规矩，并且给予监督。还有，这个胥吏是一县的门面，他们的行为直接涉及百姓对衙门的看法和信任，所以我绝不容许他们去收受贿赂和痴情酒席。干得好，百姓们一定会拍手称快的。啊，你知道吗？我第一天刚来的时候，他们为了请我吃饭，花了80两银子呀。我全部都给他们记在账上了，以后从他们的俸禄里面往外扣。做得好。哎，对了，我今天来啊，主要是为了一件事。什么事情？在我们玉田县发现了几个你们宝坻的孩子，他们被人阉割了，我想都是一些未选入宫被丢弃在外的孩子。又是和阉割有关的，我现在正在查办这件事，目前还没有找到线索。被阉割以后的孩子已经不能传宗接代，领回去谁家也丢不起这个脸呢，只好丢弃了，太惨了。哎，你有什么线索没有啊？线索还谈不上，情况主要和这里的相差不多。哎，不过
你看，我们两个县就相隔不过四五十里，宝地打雷，玉田就下雨。你这里丢失了孩子，我那里就出现了被擅了的幼童。我想，我们两县应该联手整治才行。好啊。哎，必要的话还要暗中行事，免得打草惊蛇呀。嗯，对，你说的很对。嗯，回去以后我就着手办理，一定要把暗藏的主使者给查出来。好。奶奶，喝水。嗯。奶奶，这是什么呀？这个呀，叫功过格，是用来记录自己每天做的事情当中有多少善事，多少恶事。功过格。嗯。你看，自从到了衙门以后啊，我已经有好多天没有印红圈了。奶奶，不如我们到外面去看看有什么需要我们帮助的人。哎，你这个主意好。哦，对了，灶上有些锅贴子，你去拿上，我们带着。嗯，好。嗯，我明明看见你鬼鬼祟祟的，还拿这么大篮子装，奶奶胃口有那么大吗？哎呀，我不跟你说了，快把篮子给我，我还要出去呢。不给，是老爷让我做给牢里犯人吃的。哦，你胡说，牢里的犯人吃大门子的锅贴子啊？我没胡说，老爷说牢里的犯人口粮不够，饥一顿饱一顿的。他还说，虽然他们犯了罪，但也不能断了他们的口粮，那样做不仁义。好。好好好，我暂且相信了你。不过这锅贴子的确是奶奶吩咐我来拿给季明的。我来到厨房，看见桌上正好有，就拿了。我也没想那么多呀。哎呀，你快还给我吧，不然奶奶该等急了。可是崔英啊，能走了吗？奶奶，奶奶，你看小顺子他怎么不让拿呀？奶奶。嗯，是我误会翠英了，你罚我吧。哦，这是我做的锅贴子，你拿走吧。都拿走。你们呢是不打不相识。小顺子，你是为了帮助老爷做善事，我是不会怪你的。而我们呢是给饥民送吃的去。嗯。奶奶，小顺子不知道，错怪翠英了。翠英，对不起啊。算了算了，不知者不怪。奶奶，我们走吧。嗯。奶奶走好。啊，你忙吧。哎。奶奶，放这吧。嗯。来，给你。谢谢啊，谢谢啊！哦，快拿着，拿着，来，拿着，谢谢，吃吧。谢谢吧。嗯，对。好人，来，谢谢，谢谢，你是大好人。这儿哪来的菩萨奶奶？慈眉善目，又这么好的心肠。我看他不像是本地人，像是从南方来的。老爷回来了。嗯。哎，小顺子。嗯。连奶奶他们哪儿去了？啊，您刚才忙着，我没打扰您。奶奶他们拿着贴饼子出去了。
说是去救济灾民。哦，哎，去给我换上便服，我们也出去走走。哎，太好了，可以出去玩了。哎，不是出去玩，是出去查访民情。哦，对了，出去没有我的吩咐，不可以随便说话啊！啊，是老爷。拿着吧。孩子，姑娘，给这位好心奶奶是哪儿来的？啊，她呀，是我们知县袁老爷的夫人连奶奶呀。哦，哎，连奶奶，又好。哎，你怎么不吃啊？这人真好。哎，孩子，你不饿吗？奶奶，这孩子的命苦啊，他妈妈被人拉去霸占了，现在只能跟着我们，所以呀，一见人就怕。孩子别怕，吃吧。孩子，你怕什么呀？我害怕别人对我好。为什么呀？难道别人对你好还错了吗？我娘说了，如果有人无缘无故的对我好，那就是想把我带去善了，当太监。孩子，你不要害怕，我不是那种人，我只是给你东西吃，别怕，别怕，吃吧。啊，你爹呢？我爹在捞银鱼的时候被大浪卷走了。那家里还有什么人呢？没有别人了。奶奶，你要真的好心肠，就带我去找我娘吧。她找不着她娘了。行吗？小顺子，啊，这已经开春了，为什么还不种庄稼呢？啊，村民们都到海河相连的地方捕银鱼去了，哪还顾得上种庄稼呀？银鱼是供皇上的，数量不够要被治罪的。啊，可是宫里哪吃得了这么多的银鱼啊？是啊，宫里特派公公来此督办此事，所以他们就偷偷卖掉一部分，剩下一小部分送到宫里。这些人这是变着花样的捞钱呢。就是啊，每年到了送鱼的日子，就一车一车往京城里送。由于到京城的路远，鱼大部分被晒臭了，只剩下很小一部分给皇上。真是劳民伤财啊。走，我们到鱼场看看去。好。这个地方怎么荒成这样了？是啊。啊，老爷，来，过来，来，你呀，把这个铁饼子给他送过去吧。老爷，去吧。老婆，这不行，这是我们家老爷给你的。袁老爷。袁老爷，哎，袁老爷，谢谢你了。啊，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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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老伯你千万不要客气。来，老爷，你还认识我吗？啊，我是禾苗爹。啊，你是禾苗爹？是啊，是啊。是你啊，老伯。是啊，是啊。你怎么变成这个样子了？哎，那一年我本想一死了之的。哎，可是我，哎，老伯，我现在是保底县令了。知道，我知道啊。那你怎么不来找我呢？哎，这样吧。你明天到县衙来找我，有什么困难，有什么需要帮助的，到县衙来找我啊！我今天还有公务在身，就不接你过去了。你明天来找我好不好？啊，一定要来找我，好不好？啊，一定找我。
给。啊？这，嘿，不够。你这，这个是，再捞去。啊？哎，你们站这儿干什么呀？每条船给我站上一个人去，叫他们赶紧捞，捞不着就把他们推到河里去，看他们卖力不卖力，快去啊！是，快！快点！哎，快点！老爷，下去！不行了！不，快点下去！哎呦，下去！这怎么回事啊？不知道。走，看看去。哎呀，公公，这水冷的厉害，让我们上去歇会儿吧。少废话！我要是交不了差，谁也别想歇着，快下去给我补，快点！等一等。嗯，这个时候不是捕鱼的季节，他们怎么能捕得到鱼呢？这是谁呀？敢跟我这么说话？嗯，你一边待着去。嗯，哟。这不是袁黄吗？正是。就是那个深得张首府器重那个人。哎，怎么到这个穷乡僻壤的地方来了？啊？是因为靠山倒了吧？对不对？袁黄是奉了皇上之命来本县任职的。皇上之命，我也是奉了皇上之命来本县捕鱼的。既然今天我在这儿碰上了县令大人，那我这个差事就交给你吧。你既然是本县县令，你每年就要向宫里进贡九次，每次不得少于300斤银鱼，怎么样？嘿，哎，这个差事你要办不成的话，那你就掂量着办吧，咱们后会有期。嗯，哼，走。赏你一次口福，却要本县的百姓全年不得收成，这可怎么办才好啊？老爷，那些捕鱼的人大部分不是渔民，他们只会种地。啊，顺子，嗯，你去传我的话，凡不是渔民的，全部回家种地，渔民也可以留下来继续捕鱼。让那些渔民帮助农夫缴纳银鱼，让农夫帮助渔民缴纳种地的税银，去吧。哎，各位乡亲们都听好了，本县袁老爷有令，凡不是渔民的一律回家种地，渔民留下来继续捕鱼，捕鱼的帮助种地的缴鱼，种地的帮助打鱼的缴税，听到了吗？哎，好，快都回去吧。好，这下好了。相公，哎，阿莲，你怎么来了？哎，我认识你。老听说你们在这儿呢，我认识你，所以就过来看看。来，就是你救了我和我娘。哦，是你呀、啊，你就是扮成丫头的小子。啊，那天吧是举口之劳，我还以为你被抓去当太监了呢。哎，就差那么一点啊，要不是我岁数大一点，他们真把我给扇了。哎。如今好了，我跟着袁老爷。哦，那你能天天都吃饱肚子啊？那当然了，天天吃铁饼子。啊！哦，原来他就是你那天救的人啊。嗯。哎。嗯。你娘呢？他娘，被坏人给霸占去了，到现在还没有下落呢。啊。嗯。以前呢？我以为天下只有我小顺子一个人命最苦，可是今天见到你，我才知道我自己太幸运了。听他这么说，我们找到线索了。
孩子，你还认识那天要抓你去善的那个坏人吗？认识，看见他们我就躲得远远的。好啊，那你马上跟我到衙门去，把事情原原本本给我说清楚，然后我们找人把那个人画下来，就可以抓到他了。好的。好啊，走吧。走，你要帮我们破案啊。对，好，走，走。老爷，邱公公到了。嗯，快请，快请啊。请，干爹。嗯，够清闲的。给干爹请安了。干爹的银鱼都备齐了吧？齐个屁！撵了几百个人去，一天才捕几十斤鱼。哼！李公子，我的事情办得怎么样了？已经办好了。嗯。已经找了几个人了，这几日就给您送过去。嗯。那就跟押送银鱼的车一起走吧，这样路上不会有人盘查。啊，这就太好了，有了您的保驾，那就万无一失了。你得抓紧时间找，只有几个太少了，我府上也需要人呢。恐怕这有难处啊。玉田县新上任的知县看见了几个死娃娃的尸体，已经派人追查了，为了避风头，我这才来到保底县的。嗯，你知道保底的县令和玉田的县令都是谁吗？是谁？哼，他们可都是你的同乡啊。哦，如此说来，那就太好了。我去拜访他们，顺便拉拉关系，再送点好处。这样的话，他们就不会过问此事了。哼，你想的也太美了。他们不但是你的同乡，还是你的对头呢。他们就是元皇和叶道吉。嗯，你今天逃到保底，就是被他们暗中算计的。我家父的病就是被他们给气出来的，真是冤家路窄都碰到一块儿。哼，我不管你们冤家路窄，只要你把我的事儿办成了。啊，这请干爹放心，这里的饥民那么多，找几十个人完全不成问题。嗯，那就好，赶紧把人给我找齐了，过几天我回京城的时候好一起带走。是。哎，那两个对头你可得小心呐。嗯，本官上任以来，巡视各地，访查民情，百姓疾苦之身，官府苛政之弊，已是历历在目。百姓畏官如畏虎啊，有冤不敢诉，有难无人帮。现如今逃荒的百姓不计其数，长此下去的话，你们让我这个知县如何做得下去？再者，如果保底的百姓都已经走光了，死绝了，我请问各位，你们的俸禄到哪里去领啊？如果你们还想继续在县里做事，还想领取俸禄养家糊口的话，那就一定要善待百姓，把他们的疾苦放在自己的心上，对待他们的事情就要像对待自己家人的事情一样。从今天起，我决定开仓放粮，赈济灾民。这件事情就交于户房及时办理。是。刑房将在押的犯人重新审理，把蒙冤受屈的立即释放，小恶小错的申斥一番，令其改正，大恶大奸的当充军的充军，当上送的上送，务必尽快清理积案。是。还有，对那些残害百姓
杀害幼童的恶人，必须立即调查清楚，限期破案。是，老爷。那案犯杨潇作何处理啊？即刻将他提出来，本官要亲自审讯。是。带犯人杨潇。是是。你们各位去把我刚才布置的任务一定要及时处理。是。去吧。带证人小玉头上堂。是。跪下。老爷，小玉头在此。小玉头，待会儿带上了一个人，你看看认不认识他啊？是，老爷。老爷，犯人杨潇带到。小玉头，玉头，你好好看看他，你认不认识他？一定要说实话，明白吗？这不是杨大伯吗？我认识呀，杨大伯的孩子是虎子，我也认识的。杨大伯，你怎么被抓到这里来了？虎子已经死了，让人家给杀了。他们说是我杀的。不会的，老爷，杨大伯就这么一个孩子，疼他还来不及呢，怎么会杀自己的孩子呢？